妈妈摸摸，妈妈摸摸，爸爸摸摸。我们团团讨厌爸爸是有理由的啊，就是爸爸特别欠揍，每次都会逗他，就是给他逗的比较的上头，所以呢，他经常会咬他爸。团团讨厌他爸啊，还表现在他会专门到他爸肩上去拉屎。这里他已经把屎拉完了啊，等会儿他理完毛就会发现肩膀上有屎，你看他很嫌弃的。他看到屎了，想起来了，想打一下，结果就是脏了啊，他马上就跑了。他一般在他爸肩上拉完屎以后，就会回到我身上来，然后再想拉屎的时候，就又会回到他爸肩膀上去。不得不说，团团是一只非常有洁癖的小鸟啊。所以说，牡丹鹦鹉这个品种，它不仅记仇，它还会报复。一定要善待自己家的牡丹鹦鹉。